观子岭喝咖啡。大家好，我是蔡先生，我是蔡太太。秋高气爽，又到了观子岭可以泡温泉的时候了。对，这是我们特别来观子岭泡温泉、喝咖啡。没错，我们在台南的线上散步导览的网站上面呢，它除了可以线上散步以外呢，它还可以在上面获取一些咖啡券，对，可以来现场换。嗯，我们现在就要去现场换了。Let's go， 走吧。Hotter than a Sunday in June, a midsummer afternoon, and hottest thing that I'd ever felt.现在我们到达闲云桥。那这一次我们这个台南线上散步导览的网站呢，它除了可以线上看以外呢，你在现场呢，你还可以来预约导览老师、嗯。然后就在他们官方网站上面的预约，没有线上的，那你也可以配合实景的。那我们这一次呢，就已经有预约了我们的谢老师。好，今天就麻烦谢老师的为我们来导览一下这一条里面的一些的内容。观子岭最重要的通道哦，这里叫做闲云桥。白河在地的诗人哦，竹车关山已有梅，海墙新书世上客 ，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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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都是同音哦。嗯，念这个要有一个 quick call， 对，望眼正路，定中街，库尼，库尼，库尼，哦，库，哎，那个是汉音，啊、汉音哦，库尼定力。经过你，哎呦！祝你经历经过你，有吉吉祥梁秀黑，有吉吉祥梁秀黑。对，这里以前是会有一些文人雅士，非常多。七言绝句，我们在地叫七里亚。哦，七里亚。对，他看我们果梨亚。有，果梨亚就是安平秋香曲。所以我们台南有两首歌哦，一首是《观子岭之恋》，一首是《安平秋香曲》，一南一北呼应了我们以前的大台南。哦。是早期的照片哦。那早期的闲云桥呢？它是一个必要的通道。来看到这个木桥哦，这以前是木桥，这是早期的哦。但是后期呢，因为会有车辆的通道，我们就把木桥改成了水泥桥哦。请看到这里是最早最早的温泉区哦。然后我们能看到了一个浸热馆，嗯、这浸热馆呢，1902年、有一个日本人叫盐田吉田先生呢，在这边开了。吉田屋，1942年哦，他要回去日本，他就卖给这个卓先生。观子岭最古老、最古老的温泉老店就是这一家哦，吉田屋，现在的进料馆。我们在散步路线里面呢，我们就选了观子岭第一站闲云桥之后，前往3D 空间。哎，这很好哎，闲云桥说是观子岭重要桥梁，他们都会走这边泡汤，还有介绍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他的任务是什么，我们要打卡。哦，所以这里也是打卡，这是一个景点。哦，所以它除了有一些是回答问题，然后有一些也是可以拍照打卡。那我们就留下到此一游的照片，然后我们就上传之后可以换东山咖啡。哦，真的？对，既然老师在这，我们就一起拍。好啊。之后上传照片。好，成功，那我们就储存兑换券到咖啡点，我们等一下就可以去兑换。这条是。河流哈，我们以前叫北水溪。北水溪哦，为什么是白色的呢？因为温泉水流出来哦，整个河水就变成白色的。哦，因为有很多的硫磺，我们是泥浆温泉，叫做台湾四大名泉。但我小时候呢，我爸爸是起鹅多饭，在我来这边哦，两边都有这种小摊贩哦。所以老街以前不像现在哦，以前是人满为患。哦，真的哦，你讲四十当前。哎，对。所以你说这一家是龙田屋。龙田屋。他是吉田屋，两个老板都是日本人哦。中间呢，弄了一个公共澡堂，两边的客人可以泡公共汤。日本人喜欢呢，大家一起泡的那一种。当然，他们里面都有自己的汤屋。英镑，这个呢是以前哦，光复的时候是有管制哦，警备总部要管制哦。这里外国客人他可以来住这里。哦，所以这以前就有到现在，因为他常客满，所以呢，他就借用了观子岭大旅社的空间。龙泉的俊顺，对，我们上次来也是吃这一家。现最近有俊顺吗？有，真的有。等一下我们走回来给你买。街道走上去，招待所现在也变成一个空地哦，那个叫做听水庵哦。听水庵呢，它是1912年开始新盖哦，然后到1914年完工，它是要提供给日本总督、日本的皇族会来这边泡汤。左边这一侧啊，它是日本官方的公共澡堂。以前这条街都是澡堂跟撸匣。
对，日本的滨水庵就是那个九桃后面那里，都是一线的长官，上汤、中汤、下汤。哦，上汤二线的官员，然后呢，一般日本的百姓，我们叫内地的中汤，台湾人只能够泡下汤。哦。上汤泡完的水就流下来啊，对啊，泡完的水流到下来，哎呦，哎呀，注意胃啊，所有的养分汇聚在这里，就对了。阶级还是有分，有差有差有差。听水庵是什么时候不见的？1964年白河大地震，非常严重的白河大地震，整个就夷城平地了。哇，那其实在线上呢，也可以先散步，然后你可以先在这边闯关，这个在家就可以用了。那你闯完关之后来这边走走，然后再把你闯关成功的兑换券再去指定的店家换咖啡。现在来到了温泉百年老街。一样就是按3D进去。嗯，好，我们现在看喽，一起寻找黑皮。哦，这是任务就对了。对，有限时间呢，我看一下，可以使用提示寻找，好，会可以获得徽章。我现在进入游戏。哎呦，这么紧张。对。哦，这真的跟现场长一样哎。哦，对啊。逛街哈。我的时间，我先来抓这个皮鹿。哦。哦，有一只了。等一下。可以抓黑皮。对，皮鹿还蛮可爱，两只。总共抓几只？我总共抓5只。哦，这还可以走，哎，这走起来就跟街道一样，哎。对啊，但是皮鹿是粘在墙上，大家不要错过。好了，领取奖励。怎么就这么简单？对啊，加活动是要储存优惠券。他们的公仔太可爱了吧？因为他吃冰又吃奶嘴，所以吃奶嘴旁边是烧酒嘛。就是公共浴场，公浴场。哦，这是这上汤。中下，你赶快去最下面。人家泡过。等一下，我们看这个林泉的出水口，它是跟水火同源，同一个水脉。那林泉呢，在我们这里除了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光点以外呢，在线上桃览里面，它也是一个点。王爷林泉这边，我们一样按前往3D空间。好喽。我看一下，这有一个牌子要按。林泉是什么？要看任务了，是不是？一起寻找哪里不一样？好，我来看一下。哦，找黑皮在里面啦！1、2、3、4、5。哦，眼力这么好，就这样。对啊。哎呦，很简单哎。所以你刚刚的咖啡都是可以用的。对啊，它就是你储存嘛，储存之后你就会看到你的优惠券里面有几个咖啡可以�喝了。我看我现在几个，我的优惠券2间，继续。在清朝的时候，这里是自然涌泉哦，温泉水啊，泥浆温泉就从这边跑出来哦。这个水当初流得很大，在1964年白河大地震，这个水脉就断掉哦，所以它就不出水。直到了那个2013年哦，又地震一次，又出了哦，又出了，所以呢，它断断续续啊，目前又不出啊，什么时候要出？要看它高兴。后面看到的就是火龙庙啊，本来在这边发展的温泉事业的时候啊。日本人就从日本九州，请来了不动明王。啊，二次大战结束之后，不动明王也就消失了。因为我们这个叫火山关子岭，灰山关。嗯，那我们在地人呢，就请了火王爷来坐镇。所以呢，不动明王啊，就成我们在地的信仰。火王爷庙呢，一样在我们的个网站上面，它也有一个点。好看这个点是又要抓东西，还是要干嘛的？这样看一下。我看今天咖啡喝不完啊。照刚刚前面的操作，送火王一出来就有一个，按一下看看，有限时10秒啦。火王爷庙的火王爷前身为日本前来哪一尊神佛镇压此地？请作答。火云先生，不动明王。答对了啊、我们今天直接带着教科书在我们的身上啊，就这样就答对了。对啊，就可以换咖啡。对啊，难怪是要请你来关池里，请你喝咖啡是。那其实在这个网站上面，你也可以在家都先试走看看。对。然后先把咖啡兑换好，你就来这边走一走，之后再去那边喝咖啡。对，有哦，这里有介绍。对，所以它在里面还可以真的是像线上散步一样哈。对，就可以散步，你可以走这边。哇，它真的就可以这样逛，里面跟现在我们现场看的实境是一样的，对，一模一样的。现在这个火王爷走出来之后，就会遇到好汉坡，还有天梯，这我们上次的时候有来过了。那从这个好汉坡上去呢，就是我们现在要去的大成殿。When I'm in her arms, there's no saving me. I'm burning up to the third degree.
大成殿，那游客中心就设置在里面，那也有很多的温泉的饭店，还有这个餐厅都在上面。那我们现在就进来里面看看吧，走吧。现在进来大成殿里面。那它也是这个游客中心，资讯中心也是在这边哦。你有任何关子岭的东西要询问的，也在这边。东山咖啡，这就是我们要待会要兑换的这个咖啡。现在在现场操作一下，给人家看一下。这个真的很方便，因为这好像真的在家就可以真的可以线上散步。因为我刚刚进来大成店里以后，前往3D 空间，有了进来了。我现在就在这个电视这边，一模一样。你看，连这个水火同源300年，这都一样哎。好了，那我们继续走喽。不错哎。这里就是林顶公园，就是我们好汉坡上来的地方。刚刚听那个导演老师讲的哦，他说这里以前是神社，在这里其实是他们日本军官啊，还是一些总督啊那种泡汤圣地。所以在他们到的地方呢，他们就会拜拜，所以这以前是神社。那我觉得比较有趣的是说，他前面的这个公园，他说是高尔夫球场，很难想象哎，超酷的。他说这里是一个小国岭，所以现在你看到这个林顶公园哦，这是以前他们敲小白球的地方。我们点详细景点与店家，现在到了大成殿，就按大成殿之后，它下面有一点介绍，前往 3D 空间，它就会跑出来了。这有一个人在打高尔夫球，这任务是既然来到本宝地拍张照，就留下到此一游证明，通关即可获得徽章。哦，跟刚刚那个闲云桥一样。对，好好，来吧来吧。好，获得徽章了啦，我要去领取奖励，有加入好友并使用优惠券。哎呀，等一下就去红鸡城。红鸡城就在对面，我们上次拍摄的时候就有去了。东西好吃，重点是它可以换免费的咖啡。现在来的时候10月多11月，其实真的就有入秋的感觉，有很明显的哈，就是它会热，但是已经不像是夏日那么炙热了。我已经穿薄长袖了。对，那现在其实就是泡温泉的一个很好的时候。这间芭拉上次来吃过也是超好吃的，走客要带，不用担心。Smack my ass and change my name.现在就在红鸡城里面，要来兑换。好，这样就领取咯。我们上次其实就来在这个地方吃东西，都还蛮好吃。它很特别的是有汤喝到饱。这就是在刚刚我们下面闯关或者是达成任务的时候就可以兑换。好烫！谢谢谢谢。修烫桶的东山咖啡。现在没办法说口感，因为太烫了，但是咖啡味很浓，真的哦。免费的喝起来味道应该是非常的浓郁。我们在台南线上散步导览的地方呢，除了说它刚刚有那个以外，它还有特约店家，哦，全部都是做有关于米跟泥耶。而且它的名声好记，叫延禧攻略，也是一样是闯关，然后有兑换券，可以你进去消费可以折价。那现在事不宜迟，我们就来折价。现在一样就按进去这个散步景点，然后我们去这个特约店家之后按延禧，前往 3D 空间，它你马上可以看到它地里面室内的 3D。地图，哎，长一样，我们现在在门口，长一模一样，哎，这个花仙子嘛，长一模一样，哎，逛一下，产品很多，哎，哎，可以放大先看一下你要的是什么，然后如果你先生在赶你的时候，你就进去，快，很准。老板，我要进去右边那一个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已经在线上散步导览看完了。现在这里面是有什么活动吗？这个，好，哦，还是要回答，要给你10秒回答。好，关子里1公斤。的温泉泥浆提炼出几公克的矿泥，供护肤使用60克。不要问我为什么，我就是知道答案。他取得哪里的温泉泥浆自国际成分注册成功？关子岭呢？这还要问吗？它是有折扣券，哦，你买东西可以折200元。好，我们为了要确认它是真的假的，我们现在就来试试看。哦，它真的跟网站上面长一模一样，啊，超酷的。就是你选好就来。哦，这是还不错。来到这边当然就是要选面膜啊，这个很彻底耶，这个膜成这样。好吧，拿着你的兑换。对，这里我还有3杯咖啡。回去敷面膜。对，而且它就是直接用到手机上面，它就可以使用这个折价券，是还蛮方便的，就不用一直喝咖啡，你也可以来购买东西。先在家逛一下就知道买什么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前往它换咖啡的地方有两个，一个就是在大成殿旁边的红鸡城，然后另外一个在水火同源上面的云峰亭，所以我们现在再来去喝咖啡了。
快速的已经来到了水火同源。哦，火好大哦，火好大哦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来水火洞哦。水火同源完之后呢，就要来这个云峰亭。我笑很开心，是因为每次来都花钱，今天不用花钱。我们云峰亭哦，已经连续拍了两次，这一次来是第三次。上次来有跟大哥有吃冰淇淋，然后还有在里面吃那个蜜芋头，还有喝漂浮冰咖啡。那现在是要来让关子岭请喝咖啡。走，我们来兑换，就拿着我们下午有闯关的内容，然后来兑换。我要换，老板，我们要换。好，没问题。对 ，OK， 好，好，咖啡好，那我为你煮咖啡。好。他这边，我们上次跟老板有聊到，他说这里是他们的另外一个点，就是在上面的云来也是他们。那这次我们刚好来这边，因为水火同源嘛，然后晚了就来这边兑换，其实蛮方便的。他是整条的这样子的一个路线。嗯，这个老板做咖啡看起来很厉害，从年轻做到嘛。对啊，现在很年轻。是吗？因为我看你是白发。没有，你上次有介绍你那个照片，那个真的是。那个照片好像是因为头没有抬起来。很好喝，真的、哦，好香好浓哦，这个拿铁真的很好喝。好，我们身上还有一家叫云来，云来山庄。哦，就是前面那个。啊、对对，那边可以兑换咖啡。哦，那边也可以换。可以。哦。那如果想要看景看 view， 那就可以去。对，刚刚我们从那边下来，看到很漂亮。对。好了，今天从早到晚，关子岭请你喝咖啡，我们也是足足喝了三四杯以上。对呀、啊。然后再一次的深游这一个关子岭，然后有导览老师解说，哎、欸，果然不太一样。对。所以大家如果在11月底以前还有这个活动，11月以后呢，网站还是在，你还是可以在网站上面看这个3D 的实景，先散步，然后再来现场看。因为散步跟实景是长一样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订阅。拜拜。拜拜。